杨卓娜同广告登商大王杨志乔相爱多年，无论是亲生女或者是杨志乔前妻所出，她都一向宠爱有加，视如己出。近日继女大学毕业，她就兴奋分享喜讯，在社交网晒出继女身穿毕业袍、头戴四方帽的照片。她同老公向爱女送上靓靓花束兼合照，喜形于色，当正是自己亲生女一样，网友都纷纷送上祝福。